美国银行危机蔓延，英国政府紧急下场救市，究竟是怕殃及池鱼，还是有利可图？我想在这个问题上，那么英国的决策不仅仅是为了避免城门失火，那么更担心的是有人故意纵火，那么给英国的经济以及给欧洲的经济造成新的这个创伤。一方面督促美国提供 F-16 战斗机，一方面想重启老式战术导弹生产线，乌克兰军方又想用进攻型武器干点什么呢？乌克兰现在想要 F-16， 乌克兰现在想重启奥卡导弹，这两个都可以啊实现对俄军纵深以及对俄罗斯境内目标的打击，但是各有不足。据外媒报道，在美国 MQ-9 死神无人机在黑海坠毁之后，美国近日又派出了另外一架无人机前往黑海。此前美俄军机在黑海上空相遇，美国无人机随后坠落海中。事后美俄双方各执一词，美国指责无人机是遭到了俄罗斯战斗机破坏而坠毁，俄罗斯则表示未与美国无人机发生接触，安全返回机场。之后美国公布了一段俄军战机拦截美无人机的视频，但是由于关键画面丢失，事发情况尚不可知。我们知道近段时间美国国内外可谓是风波不断，国外无人机坠毁，国内银行倒闭，在连续三家美国银行关闭或清算后，美国银行业的危机仍然在蔓延。上周三美国第14大银行美国第一共和银行的信用评级被国际信用评级机构下调至垃圾级，股价呢更是在当天下跌了 21.4%， 创11年以来的新低。那么美国银行接连暴雷震惊全球，拜登政府的定心丸又能否救急？美国无人机黑海坠毁，美俄各执一词，唇枪舌战的背后究竟是危机四伏还是虚晃一枪？促英澳合作，劝日韩和解，美国的联合强军计划到底是一时兴起还是长期变化呢？就这些问题，今天我们将现场连线专家洪林先生、叶海林先生、施涛先生和金浩先生。好的，我们接着来看。那么这一次美国银行接连关闭事件到底是由什么引起的？世界又会不会再次为美国买单呢？ Today, thanks to the quick action of my administration over the past few days, Americans can have confidence.That the banking system is safe. Your deposits will be there when you need them. 三月份，美国的银行接连暴雷，银门银行、硅谷银行和签名银行在五天内接连倒闭，引发市场恐慌。面对潜在的巨大危机，美国监管层火速下场救火。美国总统拜登发表讲话，试图恢复美国人对于金融市场的信心。就在上周一，美股银行股崩盘式下跌，市值蒸发超过1000亿美元。而这一切始于一件事，美国排名16的硅谷银行在短短48小时内倒闭，震惊全球。硅谷银行成立于1983年，主要为初创企业提供融资。前两年，美国初创企业吸引大量风险投资，加上美联储维持超低利率，使得硅谷银行赚得盆满钵满，存款年增长一度从600亿美元飙升至1000多亿美元。然而，为应对高位通货膨胀，美国联邦储备委员会去年以来多次激进加息，硅谷银行遭受重创。与此同时，近期美国技术产业大幅裁员，技术股承受打击，风险投资减少，导致初创企业纷纷取走存款。为了迅速筹集资金，3月8日，硅谷银行出售了约210亿美元证券投资组合，宁可因此损失18亿美元。当日公开文件中显示，硅谷银行还有1690亿美元的存款，但这一消息暴露了这家银行的困境，蔓延的不安感让缺乏信心的人们开始抛售硅谷银行的股票，提取在硅谷银行的存款，引发了巨大的连锁反应，提款变成了一场大逃杀。仅3月9日一天，硅谷银行的储户就提取了超过420亿美元的存款，相当于硅谷银行所有存款的1/4，这使得硅谷银行的现金余额跌至负9.58亿美元，硅谷银行的流动性彻底崩溃。3月10日，硅谷银行宣布倒闭，美国政府介入。从发布公告到宣布倒闭，前后不到48小时，闪电式的崩盘让所有人瞠目结舌。
有美国投资人认为，硅谷银行可能只是地下室发现的第一只蟑螂。就在上周一，美国银行股集体暴跌，美国政府紧急下场救火之后，周二就反弹大涨。周三，第一共和银行的股价又暴跌，但是在救助消息传出之后，股价又快速的拉升，涨幅一度扩大至了30%以上。乍一看，美国的银行危机来得快，去得也快，与之相关的市场恐慌情绪呢，也在短期内经历了大起大落。但是这一次的美国银行业危机真的这么轻而易举就可以解决吗？这个问题我们来请教施涛先生。如果梳理这一次银行危机的成因，我们就会发现暴雷的硅谷银行，它在底层资产的成色上其实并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啊，最主要的问题还是出现在它的这个资产的长短期错配导致的面临挤兑的时候流动性的匮乏，最终导致的破产。也因此呢，应该是不会出现像之前雷曼兄弟银行倒闭事件那样的向整个美国金融体系蔓延的这么一个情况。但是我们还是要注意到，这一次危机背后深层次的原因并没有得到解决。那这一个原因就是美联储为了控制国内的通货膨胀而采取的快速的暴力式的加息。那么在这样一个大背景没有得到缓解的情况下，难免还会有类似于硅谷银行一样的银行出现由于在资产端的错配而面临挤兑的风险。这就意味着美国最大的危机可能不是这一次的银行挤兑啊，而是在控制通货膨胀的努力失败之后，面对金融市场像逼宫一样的暴雷式的危机爆发，美联储不得不转向降息。那么在通货膨胀失控又不得不开始大水漫灌的局面下，美国的经济恐怕会迎来更黑暗的明天。表面上看，硅谷银行的崩溃是因为现钱难倒英雄汉，但是究其根本原因还是美联储的无限印钞和激进加息。值得注意的是，美国银行倒闭掀起的风暴才过去不到几天，瑞信的危机又带来了新一轮的动荡，大股东无法注资，存款外流，财报问题等因素叠加，瑞士第二大银行瑞信银行的股价上周大幅的下跌，并拖累全球股市下挫。与此同时，美国和瑞士银行业的危机也给其他国家敲响了警钟。美国硅谷银行暴雷之后，英国政府便火速下场，促成汇丰银行以1英镑的价格收购了硅谷银行的英国分行。据悉，这次的交易急如烽火，汇丰的管理层在交易签署之前甚至都没有和硅谷银行英国分行的高管人员说过话。那么英国政府的紧急干预是一种什么样的心态？是不信任美国，怕被殃及池鱼，还是其他的原因呢？这个问题我们来请教叶海林先生。我们要从两个方面看，一方面的确英国政府动手很快，显示出英国在应对金融风险方面有非常多的经验和教训，那么他们已经预感到了硅谷银行的丑闻可能不会就止于硅谷银行，所以要及时止损。还有更深的另一层考量，就是英国不但担心美国银行的丑闻会波及到英国的科技业，更担心美国的金融资本以及美国政府会合伙把利用银行丑闻反而去薅一次自己盟友的羊毛。因为毕竟美国和其他所有的资本主义国家都有一点差别，就是美国掌握着西方货币的定价权，那么利用手中的这个美元的发行权很容易能够稀释掉银行丑闻所带来的这种经济泡沫，但同时把风险转嫁给这个他的盟友。我想在这个问题上，那么英国的决策不仅仅是为了避免城门失火，那么更担心的是有人故意纵火，那么给英国的经济以及给欧洲的经济造成新的这个创伤。多亏了美国，英国首相苏纳克最近忙的是不可开交。3月10号，美国硅谷银行出事，英国政府警铃大响。3月11号，苏纳克参与英国央行的电话会议，通宵谈判，促成了汇丰收购英国硅谷银行的协议。心里的大石头终于落地之后，3月12号，苏纳克又马上启程赴美，商讨美英澳三方核潜艇合作计划。上周，美国总统拜登在加州圣迭戈美国海军基地与英国首相苏纳克及澳大利亚总理阿尔巴尼斯举行会面，就所谓三边安全伙伴关系举行会谈，并公布了为澳大利亚配备核潜艇的计划。
根据三方的联合声明，美国将向澳大利亚出售三艘美国弗吉尼亚级核潜艇，后续可能再追加出售两艘。三国还计划以美国和英国的技术为基础，合作研制一种新型核潜艇。这边美国不惜打破核规则武装盟友，另一边日本与韩国也在美国的极力撮合下罕见和解。3月16日至17日，韩国总统尹锡悦访问日本，这是韩国总统时隔12年首次专程造访日本。从横眉冷对到相约东京，韩日关系为何会戏剧性逆转呢？关键破局的一子在于双方近日搬开了一个最大的绊脚石，二战日军强征韩方劳工索赔争端。尹锡悦抛出韩方代赔的妥协方案，受到日本欢迎，美国称赞。事后韩日双方迅速敲定尹锡悦这次的访日行程。临行前，尹锡悦接受多家外媒的书面采访，他坚称日本已经通过历届政府就过去的殖民统治表达了深刻的悔恨和衷心的道歉，两国关系不应再为历史恩怨对抗。在美国的联合强军之下，英国愿意对澳大利亚扶持进行核武装，韩国愿意对日本妥协让步，一笑泯恩仇。虽然有这么多的盟友甘为美国做嫁衣，但是近期美国银行危机事件折射出美国的金融霸权已经开始出现裂痕。那么当美国的霸权支柱不再牢固，当美国的能力开始透支的时候，这一个个由美国撮合起来的小团体还能够一往无前的听美国指挥，坚如磐石吗？美国的信用还能有用多久呢？这个问题我们来请教洪林先生。美国对自己的这些盟友的控制应该说是全方位的，包括美国能够影响这些国家的手段也是非常全面的。因此现在看呢，在美国的这种控制之下，这些国家还是唯美国马首是瞻。但问题是，美国的影响本身是处于相对的下降之中，美国对自己的这些盟友的控制事实上也是在下降之中。当美国的影响力在下降的过程中，并不一定意味着这些国家马上就寻求改变，相反也会有一个惯性的一个过程。这样的一个合作迹象并不是意味着这些国家存在的这种根本性的矛盾得到一个解决，很可能是早期短期的就是美国撮合下出现的这样的一个效应。那么时间长了之后，那么这些国家彼此之间的矛盾，包括这些国家和美国合作之间的那种裂痕，事实上还会进一步的加大。这种期间的这种矛盾，那么恐怕不是就是美国拿出什么样的姿态，不管是压制也好，诱惑也好，就能够得到一个解决的。有观点认为，正是因为美国越来越不自信了，所以才会越来越喜欢用武力去展示威慑。最近美国和俄罗斯的军事斗争不断的升级，在美国无人机坠机事件发生之前，美国还大张旗鼓的在俄罗斯边境进行了演习。接下来我们请杨琦来说。好的，无敌。在北极熔炉23演习中，美国是动用了 B-52H 战略轰炸机，在距离圣彼得堡仅200公里的达哥特兰岛地区对圣彼得堡进行模拟核导弹打击。哎，看似很凶险啊，这两个核大国好像马上要进行武力互掐了。但其实呢，这次演习它更像是一次政治威胁，它并没有实质性的军事意义。因为如果是实战，那 B-52 根本不可能能够进入到俄罗斯严密设防的防空圈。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哈，这台飞机它体型巨大，而且呢它是亚音速飞行，它没有隐身能力。别说是200公里了，1000公里之外甚至更远的地方就会被俄罗斯的防空系统给打下来。B-52 早在90年代初期呢，就装备了 AGM-129A 战略核巡航导弹，它装有 W80-1 型可变当量的核弹头，爆炸力是在5000到15万吨的 TNT 当量，射程高达3200公里。那现在呢，这台飞机是装备了更加先进的 AGM-158A 巡航导弹啊，飞机本身它进不去俄罗斯的防空圈，但是它携带的导弹呢，能够对俄罗斯的防空系统构成一个比较大的挑战。所以美方这次的政治意图非常明显，就是跑到俄罗斯家门口200公里处来炫耀武力来了。
那美国现在呢是在加紧做啊，这个让这个核打击啊可以随时进行部署。想象一下，如果不是 B-52， 而是让隐身飞机，比如说这台 F-35， 使用战术核武器去突防，那无论是打击的灵活性、机动性，还是打击效果，都能够让俄罗斯感到忌惮的。那美国呢，现在已经完成了 B-61 战术核弹的最新改型，能够让这枚导弹跟 F-35 进行匹配，随时可以进入到实战部署。那 B-61 战斗部的核当量啊，根据需要可以在300吨到30万吨之间去进行调整。而当年美国在日本广岛投下的小男孩原子弹呢，也不过是1.5万吨的 TNT 当量，所以说这枚导弹它的威力啊，可想而知。而且它不仅仅只是威力大，它还具备更精确的定位能力，而且这枚导弹它可以钻地打击。B-61 它的11型，它有这个地面撞击时间延缓引爆装置，让这枚导弹呢钻到地底下再爆炸，可以毁灭性的打击地下工事。那 B-61 虽然说是战术核弹，能够跟隐形战机结合，它就能具备战略威慑能力了。那相对于 B-52H 表演走秀色彩的威势，其实呢 F-35 和 B-61 才是真正的威胁。利用 B-52 老式轰炸机进行远程模拟打击演习，美国此举无非就是想向俄罗斯炫耀我有这种能力。可相比起美国人的做作样子，外界更加关注的是他们会不会也让乌克兰拥有同样的远程威慑能力。前一阵子，美国总统拜登完成了对波兰和乌克兰的旋风式访问，并且承诺将给乌克兰追加达100亿美元的资金援助。如果说给钱、给武器、给弹药都在外界的意料之中的话，那么美国的另外一个险恶用心可能就出乎很多人的意料了。因为就在去年年底的一次采访当中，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就表示，他们将不再阻止乌克兰自主研发远程打击武器。言下之意就是，虽然美国和一大票的西方国家用于援助乌克兰的远程打击武器不能用于袭击俄罗斯本土目标，但是假如乌克兰自己拥有同类型的装备，他们想怎么用，美国可管不着。这种表态在俄媒看来多少有点隔空暗示乌克兰军方的意思在里头，而结合俄罗斯自身获得的情报来看呢，乌克兰有可能将复活这款弹道导弹。说到这儿，就不得不提到一名已故的著名设计师，他对俄乌两国的弹道导弹发展有着深刻的影响。具体的情况，我们先来了解一下。据俄罗斯媒体披露，鉴于战术导弹在此次俄乌冲突中表现出色，乌克兰计划竭尽全力恢复生产苏联时期的 9K714 奥卡战术导弹。据知道，设计并生产奥卡的南方机械设计局目前就在乌克兰境内，生产线没了，但设计图纸还在。此消息之所以一曝光便能马上引起俄方如此高度的关注，原因是该款导弹与俄军目前广泛装备的伊斯坎德尔有着密切的联系，甚至就是它的前身。一旦量产并装备，那乌军将拥有一款真正能媲美伊斯坎德尔的同等装备，破坏力强大。相比起原点 U、伊斯坎德尔这些耳熟能详的明星装备，奥卡的名字很陌生，但其实它的影响力可要比他们大得多，甚至可以用让西方夜不能寐来形容。美国人则一直想除之而后快。2014年4月11日，涅波别季梅与世长辞，享年93岁。这位曾经与阿卡之父卡拉什尼科夫齐名的设计大师，曾经设计出了许多极具代表性的武器装备。目前俄罗斯也是世界上最先进的战术导弹伊斯坎德尔就是出自他的手笔。虽说伊斯坎德尔是2005年才装备俄军的新型战术导弹，但其实早在上世纪80年代，它的前身奥卡就已经问世，西方称蜘蛛，代号 SS-23。在一些西方政客看来，奥卡导弹过去能够让整个北约国家胆寒，那么如今同样也能够让俄罗斯忌惮三分。想当年，为了把奥卡导弹绞杀在萌芽之中，以美国为首的西方国家那是使出了吃奶的劲儿，各种的忽悠手段层出不穷。可如今他们再次的上演变脸，怂恿乌克兰重启战术导弹的生产，讽刺意味十足。具体的情况我们再来了解一下。
1987年12月8日，美苏签署了美国和苏联消除两国中程和中短程导弹条约，简称中导条约之后，美国就极力怂恿苏联销毁奥卡导弹。从当时公开的资料来看，奥卡的射程只有400千米左右，并没有触碰到中导条约限定的500到5500千米射程的这条红线。怎么奥卡导弹就被销毁了呢？这还得从时任苏联领导人戈尔巴乔夫开始说起。就在中导条约签订之前，戈尔巴乔夫为了能从西方获得更多的经济援助，展现出更大的所谓诚意，他决定把当时美国最为忌惮但射程又不在销毁之列的奥卡导弹列在销毁名单之中。为了让奥卡导弹符合销毁的要求，戈尔巴乔夫给当时的机械设计局下令，要求延长奥卡导弹的射程，以便达到销毁的条件。但是这个命令遭到了设计师涅波别季梅和一众苏联将领的抵制。但是无论他们如何抗争，苏联领导人戈尔巴乔夫最终在面包面前放下了尊严，下令销毁导弹。就这样，106部奥卡导弹发射装置和306枚奥卡导弹，连同所有生产线和所有的图纸，在美国人的监督下被彻底销毁了。消息传到涅波别季梅耳中，老人瞬间倒下，一病不起，被送进了重症室。在接下来的一个月时间里，他都在生死边缘徘徊，满腔悲愤更是在他心中不停地涌动。涅波别季梅曾是苏联历史上最为杰出的设计师之一，在他的一生当中，共设计出了除奥卡导弹之外的20几种苏联经典武器装备。虽然他见证了苏联的解体，也见证了美国以及北约的险恶用心，然而他从未放弃过自己的理想。就在奥卡导弹被全部销毁之后，涅波别季梅决定从头再来。这一次在他的手中诞生出了一款如今令俄军引以为傲，在这一次的俄乌冲突当中表现抢眼的战术武器。我们接着看下去。1994年，就在苏联解体后的第三个年头，时任俄罗斯总统叶利钦宣布重启奥卡导弹计划。时年73岁的涅波别季梅在接到任务后，带领学生重头再来。他们四处搜集流失的资料，走访曾参与过奥卡导弹研制的人员，逐渐复原出完整的设计图纸，最终于1995年10月29日成功进行了首次飞行试验。新导弹命名为伊斯坎德尔。如今在红场阅兵上骄傲接受检阅的伊斯坎德尔导弹，就是奥卡导弹的直系后裔。正如涅波别季梅生前所说的那样，敌人就是敌人，当敌人拿着面包让你扔掉手中的武器，在你松手的那一刻，你就已经中计了。聂老生前看透了这一切，唯独有两样东西他可能未曾料到。第一，就是由美国人亲手埋葬的奥卡导弹竟然可能复活；第二，就是这款导弹的用途可不是用来攻击曾经的假想敌，而是用来攻击昔日的战友的。这一切的发生依然逃离不开那些生前敌人的摆布，这样的剧情可悲可叹。虽然如今美国人已经默许了乌克兰重启战术导弹的研发工作，但是单靠自身的军工能力，乌克兰究竟需要多久才能够复活奥卡导弹，依然是个未知数。可眼下乌克兰军方似乎已经有点等不及了。就在拜登访问波兰期间，一群乌克兰示威者就在现场抗议，要求美国尽快地落实向乌克兰空军提供 F-16 的援助计划。而早在今年的一月，乌克兰国防部也多次地放出风来，称他们将获得 F-16 战斗机。可如今看来，似乎是乌克兰军方特意向美国施压的有意之举。那么美国会不会提供 F-16？ 假如提供，又将以何种方式进入乌克兰呢？具体的情况，我们请子良来说。众所周知 ，F-16 产量巨大，总产量超过了4500架。目前仍有3000多架的 F-16 在25个国家和地区服役，但不同批次之间的性能差距是巨大的。因此，美国人究竟会给什么样的型号 F-16 给乌克兰人，关乎乌空军有没有直接单挑俄罗斯空天军的实力。
其实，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前，美国向乌克兰兜售的是 Block 70-72P4 的 F-16 战斗机。该型战斗机也配备了许多先进的设备，包括换装了 APG-83 有源相控阵雷达、新型的现代化驾驶舱、宝型油箱、性能经过改进的发动机等等，属于顶尖装备。但考虑到目前乌克兰已经沦为了接济的对象，美国人还肯不肯给那么好的装备给他们，还真的不好说。但如果要缩短交货的时间，并且依靠邻国对乌空军的作战飞机进行维护的话，那么最好的方法就是向乌克兰提供与波兰空军同款的 F-16 Block 52多用途战斗机了。在今年的局部冲突当中，美制的 F-16 战斗机似乎一直在摁着俄制战斗机在地上摩擦。但是需要注意的是， F-16 的对手只是老款的俄制作战飞机，还没有与俄顶尖战斗机交手的记录。理论上来说，轻型战斗机在与重型战斗机的交战当中一般是胜少负多的，但这一次乌空军假如获得了 F-16，与俄军苏-35的对决究竟鹿死谁手，犹未可知。两个中队约24架的保有量，足以对俄军构成实质上的威胁。再加上北约的预警机和卫星的支持，等于是体系作战。俄军单靠苏-35独霸天空的局面很可能会被撼动。哪怕打不过苏-35，只要乌空军的 F-16 能够专门找俄军的攻击机，又或者是速度更慢的武装直升机下手，依然能获得田忌赛马的效果。这点才是俄军颇为头痛的地方，搞不好这 F-16 就会成为真正的基辅幽灵。美国人能不能借乌克兰人的手进一步削弱俄罗斯空天军的影响力，成为了俄、乌、美三方关注的重点。此外，远在亚洲的印度也是颇为重视接下来有可能出现的战局，因为他们已经计划引入 F-16 的生产线。假如俄军的苏-35不敌，那么印度将很有可能在未来加大对美制战斗机的投入，以弱化俄制战斗机本身的地位，甚至逐渐向西方全面靠拢。就这点来说，乌军接收 F-16 不仅将会对整个战局，而且还会对战局之外的军售格局造成一定的影响。如果美国领导的北约直接冲撞了俄罗斯人的红线，直接参与乌空军的作战，并且指挥包括引导乌克兰战斗机发射导弹，将令整个俄乌冲突直接升级。这对于俄罗斯人来说可不是一个好的消息。一方面，乌克兰咬着美国和波兰不放，试图获得 F-16 以扭转不利局面；一方面呢，又将部分的远程打击力量寄希望于重启奥卡导弹生产线。种种的迹象是不是表明乌克兰有意硬刚俄罗斯到底？哪怕冲突能够在不久的将来告一段落，基辅方面仍然希望保持足够的对俄威慑力呢？这个问题我们来请教金浩先生。就是乌克兰现在想要 F-16，乌克兰现在想重启奥卡导弹，这两个都可以啊实现对俄军纵深以及对俄罗斯境内目标的打击，但是各有不足。奥卡导弹，哎，你用弹道导弹打太贵了，世界上没有任何一场战争能够完全使用导弹把对手彻底打服了，对手还没服呢，你自己先服了，因为太贵了，承受不起。而且弹道导弹对实敏目标打击打起来是有困难的，它呢更多的打的是固定目标，而且你现在再研发生产，它也需要时间呢，是吧？第三个就 F-16。恐怕 F-16 进入乌克兰战场只是个时间问题了。 F-16 对面打击是经过实战检验的，它可以使用精确制导炸弹把这个打击的成本给降下来，但是 F-16 的进入啊会进一步恶化美俄的关系，这没得说。而且乌军想要 F-16， 美军就必须更深的介入。那么至于说乌克兰想要这两种装备在冲突之后继续实现威慑俄罗斯，想多了，乌克兰现在还看不到那一步呢，您真等到说俄乌冲突有看到希望说马上结束那天，您再说这个问题。俗话说得好，解铃还需系铃人。俄乌冲突的本源其实是北约东扩与俄罗斯反东扩之争，症结在于美国的蛮横态度。可如今美国却并不愿意让冲突尽快的结束，只要能够削弱俄罗斯的整体实力，哪怕战事越拖越长也是在所不惜。这样的企图怎能不引起其他爱好和平的国家高度的警惕呢？好的，感谢您收看本期的全球零距离，您还可以关注我们的抖音号、公众号和头条号，参与节目互动就有机会获得精美礼品。本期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二晚同一时间再见。